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收看吴主任健康频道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节目，请大家点赞、订阅并打开小铃铛。今天呢，我们谈一个更常见的疾病，就是咳嗽。很多人呢，一旦开始咳了以后，会咳很久，很痛苦啊。我太太就是这样，经常是因为一个感冒，就导致她咳个几十天啊，甚至几个月都不带好的。所以说呢，我呢也做了一些研究。那么咳嗽呢，它是怎么形成的呢？其实咳嗽和我们之前讲过的感冒、发烧，都是身体的一种正常的反应，它并不是一种疾病，而是身体对抗疾病的一种正常的反应，是我们的免疫系统的一部分。那么咳嗽的主要作用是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肺也是非常重要的器官，那么一旦我们呼吸进的空气有一些刺激性，或者说呢，因为我们上呼吸道产生的一些炎症，有细菌啊，有病毒啊，或者吃了辣的了啊，就各种各样的刺激因素，这个我们的咽喉呢，身体呢，都会形成一种反射，就是要通过咳嗽把这些有害于肺部的东西排出体外。所以说呢，咳嗽呢本身是身体的一种正常的反应，它是应对一些更坏的东西侵入到肺部而产生的一种行为。那么所以说呢，咳嗽它本身不是病，我们要想解决咳嗽的问题，我们要找到真正促使咳嗽的原因是什么。那么这些原因呢，可能多种多样。我们刚才提到的嗓子上呼吸道的炎症啊，气管炎、支气管炎、咽炎、喉炎，甚至鼻炎啊。因为鼻炎呢，有时候会导致为什么很多人晚上咳的比白天严重？那么很多时候呢，是人在躺着的时候呢，鼻炎造成的这个鼻后滴流，简单来讲就是鼻涕从鼻子的后边流到咽喉里边去了，对你的咽喉的刺激会产生咳嗽的这种条件反射。所以说呢，要想解决咳嗽的问题，我们要找到咳嗽的具体成因是什么。那么找到这个成因之后呢，要加以治疗。如果是细菌性的炎症，那么很简单，我们可以去使用抗生素进行治疗。一旦你的炎症痊愈了，那么你的咳嗽也就停止了。那这个适用于各种炎症，但是呢，有很多时候呢，并不是细菌性的，它有可能是病毒性的。那么病毒性的呢，比方说我们之前说的感冒和流感，这都是病毒性的。那么病毒性的炎症呢，就比较麻烦，因为没有特效药能够清除这些病毒，必须要通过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把它逐渐的清除。这个过程呢，有可能会很长。同时呢，因为咳嗽它是一把双刃剑，虽然说咳嗽的目的是把这些东西清除出去，不让它进入到肺里，但是有可能我们因为咳嗽的过程中反而使这些东西进入到肺里，引起了肺部感染啊。尤其是当咳嗽的非常迅猛的时候，有的时候喘不上气儿来，那么喘不上气儿来，你就会加大力气去吸气，结果把这些东西吸到肺里去了，然后从鼻炎、咽炎转换成了支气管炎、气管炎，甚至肺炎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最不想看到的一些情况了。所以说呢，当你由于病毒性原因导致了咳嗽，我们要尽量去控制它的症状，不要让它咳得太厉害。那么控制它的办法呢，很遗憾并不多，主要呢是两种。一个呢是我之前给大家这个照的那个感冒药，其中有一种成分叫做右美沙芬，我一会儿会打到屏幕上。那么后来我也查了一下，好像这种药呢在中国是属于处方药，而且可能不是特别的普及。因为呢这个东西呢虽然说比另外一种止咳药强很多，但是呢也具有一丁丁点的成瘾性，所以不适宜长期吃，也属于管制类药物，所以在国内呢不允许通过非处方的形式去购买。大家可以去问自己的医生能不能开，因为这个东西呢效果还是不错的但是呢另外一种药物
成瘾性更强，却是呢在国内比较普遍大范围的应用的啊。很多的大家认为有效的处方类的止咳剂或者咳嗽药水，其实呢含有的都是鸦片类啊，我们叫阿片类。其实阿片跟鸦片是一回事啊，就是我们说的从罂粟中提取出来的那种东西。如果把它抽成烟就是鸦片，如果把它做成药就是阿片，如果把它提纯吸进去就是海洛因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都是同一个东西。那么它呢是目前已知的不多的几种能够止咳的药品之一。所以说呢，这两种药我们还是推荐大家去吃右美沙芬啊，因为它的成瘾性和伤害性比阿片类药物要小很多。那么非处方类的药物有什么是证明管用的呢？我们大家可能听过很多品牌，金嗓子喉宝啊，这个京都念慈庵呐，或者其他的什么科斯糖浆啊，这些产品呢成分多种多样，但实际经过这些年的科学研究，在非处方的领域，对咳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的东西，实际上是蜂蜜。那么这些产品成分多种多样，它可能加薄荷呀，加各种香料啊，加各种中草药啊，但是大家要知道，其中实际的有效成分就是蜂蜜。有人说，那我直接吃蜂蜜行不行？当然可以了啊！你看有些非常有效的这个止咳糖浆，其实它的主要成分就是蜂蜜，只不过它没告诉你，对吧？你可能以为其他东西是有效成分，不是的，其他的成分都是花里胡哨，没有实际作用。有实际作用的就是这个蜂蜜，那么含蜂蜜糖也可以。所以在美国止咳呢，大家主要用的是一种叫做 cough drop 的糖，那这个糖的主要成分就是蜂蜜，那止咳的效果非常好。大家看看国内有没有相类似的蜂蜜制品，那么一定会对你止咳呢产生比较大的帮助。但是如果咳得太厉害了，那恐怕蜂蜜就不能解决问题了。大家呢还是要去积极的就医，然后呢这个通过处方药的形式开到右美沙芬，那或者实在不行阿片类的药物来实现止咳镇咳。另外呢，我们之前也提到了，那么咳嗽的另外一个重要的成因呢是痰和鼻涕。那么这些东西呢会对你的咽喉产生刺激，而且呢有可能呢这个本身含有大量的病菌，会触发身体的这种咳反射。所以说呢，如果大家患有感冒，在止咳的同时，更重要的是要去止痰和止涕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说那个药非常有效？因为它同时是止痛、止咳、止涕、止痰。因为涕和痰有可能会引起你的咳，很大程度上。所以呢，我们要把这些东西都止住，你的咳嗽呢就会少很多。所以说总结起来，止咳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找到咳嗽的根源，到底是因为过敏呢，还是因为咽喉的炎症呢，还是因为鼻部的炎症呢，还是因为痰还是鼻涕呢？是细菌性的还是病毒性的呢？那么我们找到这个根源，对它进行相应的治疗和解决，就会使你的咳嗽痊愈。同时呢，如果咳得很厉害，我们要尽量的去加以控制，无论通过处方的形式还是非处方的形式，以免呢进入恶性循环，越咳越厉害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谈这么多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节目，请大家点赞、订阅并打开小铃铛。如果大家有疑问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与我交流，谢谢。